很多人都说摩托车怕师傅，原本有问题，一到车行又好了。这个车主他跟我说发不动，还好我叫客人录影，他就是会听到这个声音。像刚刚空转的声音，到底是什么东西坏掉？大部分都是这个启动盘。启动盘有4颗珠珠，它有一颗珠珠已经脱落了。启动盘就是我们在按发动的时候，它电发的作用，电发会带动启动马达，带动启动盘，再去带动引擎。当这个衔接的零件故障的时候，我们就无法发动。那像这种启动盘，它空转的时候，一定不是只有一次，它可能在发动的时候会听到咔咔咔咔的声音，偶发性的情形发不动，或是有听到异音，录音起来，这样子师傅就能帮你解决问题了。机车见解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